就是说，运动这个东西是为什么会改善这么多啊？运动治百病是真的。其实说实在，我本身小时候我气管也不好，我去当兵当了1年10个月的兵之后，每天操，操完之后我发觉我身体就真的变得很好。从此之后我开始退伍之后，我就开始那个跑半马。所以我发现说，其实运动这个东西，尤其对呼吸道。基本上，其实运动是有它的帮助，真的。对，而且特别强调说，为什么你对冷空气会过敏？因为你的身体就不习惯那个冷空气嘛。当你开始跑步跑久之后，你会发现一件事情，那个冷空气对你来说真的没什么，就没什么啦，就习惯啦。因为以前像到这种要变天啊，对，绝对逃不了感冒的。对。但是我现在真的运动开始，真的好多年都身体都很好。你要想上一次用健保卡什么时候？你想不到哎。我上次用健保卡的时候是几天前。很常来开门的，以前是你只要一变天，你就会需要去看医生。然后当你开始正常运动的时候，你会想说，我上一次看医生是什么时候？好像2、3年嘞。真的啊，这是真的。所以其实算了，跟他们讲都没有用。健身房就再也没有我可以补充一个，就是因为我的那个做了很多的检查嘛，那我的医生他看到我的肺，假设肺是这样，他说有一部分已经被压扁了，就是因为被压扁之后，你的症状一直都没有痊愈，所以他就一直是处于这样的状态。所以你要好的话，你得靠运动，用有氧把它再撑回去，否则它其实平常就长这样，所以你就很容易因为支气管被压缩而过敏。那为什么会这样子扁它？因为它有我们常说我们肺部很特殊，说它是个呼吸道。那我们刚才有提到说，万一你一直慢性的一直发炎之后，就会有一些叫纤维化，纤维化就会限制你肺部的一个扩张。这时候你的肺功能就会变低。那这时候你只好靠运动增加，帮它撑开，帮它撑开。所以为什么说运动喜欢运动呢？就觉得越运动，它整个身体状况越好。对。那你越不做的话，你就越缩，你的肺就越来越缩。你可能以后变成爬楼梯、走路你都会喘。那挺胸可以吗？挺胸有用吗？挺胸是最基本款的。挺胸是运动啊。那医生需要练呼吸嘞，训练呼吸呢，就是可能就是死不运动。就是训练呼吸跟挺胸。基本上，你甚至你说练那什么腹式呼吸，那个是叫基本幼稚园款啊。你要做到什么有氧？为什么叫有氧？你要会喘啊，要像有对啊，这样提升啊。算，他们不懂啦。你讲到后面就要做1集了。你讲到后面会觉得有点生气。咳嗽的成因很多啦，我们刚刚一直在讲。那对症下药，我觉得才是重点，才是关键。因为我也曾经就是一直咳嗽，然后医生去，他就是给你开止咳的。可是发现说，其实我是不能吃止咳，因为他这边也收起来，然后痰都排不出来。然后我就整个咳到流眼泪，然后咳到吐的那一种，就是往死里咳那种，就反而更糟糕。你去诊间有没有最常听到医生问什么？所以问说，咳多久啦？什么时候会咳最严重？对，他们很常问这个问题，我会想说什么叫什么时候咳？不是随时随地都在咳。对啊，然后问你说痰什么颜色，然后我也回答不出来，因为你不会特别来。你不会看吗？我觉得看那个超有成就感。哇，今天超绿，哇，超绿，邮差绿。好，美丽。